亲爱的天意，自从遇见你，我才感觉到什么叫心动。你热情、细心、认真、有礼貌、有活力，这些都深深地吸引着我，让我甚至在第一面就喜欢上你。亲爱的琳琳，第一次见到你就被你的漂亮、气质和温柔吸引到了。我心想着，如果这个女孩能做我女朋友该多好。后来才听你说，你早就喜欢我了，我特别开心，特别激动。两个月前，凯特王妃生了个小公主。我对你说，这小公主真幸运，生下来就是个公主。你坚定地说，你也是我的小公主呀。是呀，我就是你的公主呀，你给了我童话般的爱情。当然，这个童话里也不只是快乐与美好，因为这里也夹杂着痛苦的分离和深深的思念。在我们交往的这五六年中，有多达几十次的离别，每一次的离别都是各种不舍，各种难过。在我们交往的几年中，让我更加了解到你是个多么纯真善良的女孩。在我们相识的第1500天，我带你去了咱们当初一见钟情的地方，我们许下了承诺，约定终身。现在我们终于在一起了，终于不用再经历那离别之痛、相思之苦了。我一定会好好珍惜咱们这来之不易的爱情。天意，谢谢你对我的爱，谢谢你对我的喜欢。我们的爱情没有被时间和距离打败，也没因为时间和距离而褪色。距离让我们更加清楚自己是多么在乎对方，思念让我们意识到这份感情是多么的深刻。琳琳，这仅仅是咱们幸福的开始，咱们继续相互珍惜、理解、宽容、尊重，一起努力，共同进步。我期待着咱们更加美好的未来。